大家好，今天和大家来说说二战日本投降的故事。大家应该知道，日本是在经受了美国的原子弹攻击之后，完全失去了抵抗的能力，不得不宣布投降。但是这中间的故事肯定很多人并不知晓。在日本投降之前，日本秘密约谈了中方，私下商讨了投降条约。那么当时中方和日方是如何谈的呢？日本为何在听到中方提出的条件后无话应答呢？其实在美国投放原子弹之前，日本已经无法继续维持战争的需求，无论是从军事的物资供给还是从兵员的补充上，日本已经无力支撑。因为在战争后期，美军以及苏联方面经常派遣轰炸机对日本国土进行轰炸，包括日本的军事基地、兵工厂、人口密集城市。但是就算如此，日本所谓的天皇依旧不愿意投降。当时日本是在原子弹投放十天之后才宣布波茨坦公告，原因有两点。第一，当时日本天皇的战后地位以及天皇制度问题没有得到美国的答复。第二，当时的日本在和苏联以及中国方面进行秘密谈判。不过这两个原因都是私底下进行的，尤其是日本和苏联及中国的谈判都是秘密进行的。一方面日本为了给自己争取时间，一方面日本想依靠苏联的实力来稳定战争局势。因此当时日本和苏联进行密谈，根据日本天皇裕仁的回忆，当时他们派遣了日本前首相广田弘毅和苏联的驻日大使进行会谈。日本提出来，只要苏联给日本提供石油，日本就将中国的满洲和南化地区划归为苏联的领土。但是苏联的斯大林严辞拒绝了日本的谈判条件，因此日本和苏联的密谈以失败而告终。因此日本就将希望寄托在中国方面。当时日本派遣的是日本陆军少将金井武夫，当时他是中国派遣军的总参谋长，非常熟悉中国的局势。而中国的代表是当时中国第十战区副司令长官兼第十五集团军司令官何柱国。双方约定在河南周口进行秘密会谈，日本方面提出的谈判条件是保留日本的天皇制度，日本也承认南京政府的存在，不过对于满洲国问题上，日本政府将妥善处置。何柱国听到这里，立刻知晓了日本的意图。日本不仅不想归还满洲国，而且还想妄图不承担任何责任。何柱国微微一笑，对于日方提出的条件笑而不语，同时将中方提出来的和谈条件告知了日本。何柱国提出了三点要求：第一，日本必须解除自己的武力；第二，日本必须割让国土作为战争赔偿；第三，关于日本天皇制度的保留问题，中方会提议。金井武夫听到何柱国提出的条件，顿时无话回答。虽然内心非常气愤，但是也不能爆发。双方就这样僵持了半天，最后密谈也以无果而终。在当时的环境下，中国是有权利提出谈判条件的，但是日本却依靠美国的支持，最终在波茨坦公告上逃避了很多责任，中国也成了战争胜利国中得利最少的国家。不过也不得不说，这次密谈虽然没有官方记录，但是也成了中国代表谈判最硬气的一次。关于何柱国的谈判，此人如此之举，你有什么看法呢？欢迎在下边评论留言。